现在外面全都是雪，超级美。好，我们大概要从 Boulder 开半个小时的车程。这里的房子好好看，来看一下。我就用来唱歌超好的。In 800 feet at the traffic circle, take the first exit. 在那一边就是 Outlet， 是我们新开的，好像是不是我们新开的？对，没有开多久，好像开了半年。然后它这个是那种 dog friendly， 就是你可以带自己的宠物去。好，现在我们已经到了，等我下车，然后看一下今天要去买一些什么东西。这是在这，然后这边有 Gap， 有 Kate Spade。今天没有什么特别的目的，然后就是过来随便看一下。哦，旁边的人，这个大哥他已经说他冷死了，然后呢，我要陪他先去买一件羽绒服，也找他羽绒服有没有什么好看。走，这边。这里面，哇，这里打三折，看一下。试一下这一件，小的会不会好一点？嗯？小的会不会好一点？不对，小的不会那么肥，没办法，你太壮了。你是不是太壮了？你觉得怎么样？好看吗？看一下这一件怎么样？这件有点像你现在的，太小了吗？这个人本来说是要陪我逛街。然后他现在自己逛得这么 happy， 是不是啊？现在我们去 American Eagle 陪这个人，他说你自己说了什么？你自己说一遍。你说你是不是说，没有买衣服就陪不了我逛街？什么叫没有买衣服？你说太冷了外面。对啊。你试一下 medium 的，这是这条裤子好不好看？我觉得这像一个大型的集装箱，好帅。我觉得是可以的。好不好看？好看，买吧。
我们今天就买了一条裤子，然后呢，看一下，然后现在我们5:30要赶回去，他 Boulder 有一个 meeting， 在 Boulder 吗？回去了。我没有逛任何的一家店，还来陪这个人逛街。好，下周他说他会再陪我来一次，然后专门陪我逛街。你要在这跟我 pinky promise。好，所以现在我们准备回宫。好，外面真的好冷，我觉得好冷，我感觉我的鼻子耳朵都冻了。